很多的不同的社会上的角落，对安安妈妈报案的声音是，回绕在脑际，是十分难过的。结果他去跳毛巾操，他去切生日，这样生日蛋糕，去唱生日快乐歌，这是侯友宜耶。一贯的双标，一贯的面子工程，一贯的用转移焦点的方式，引恶扬善，但是恶是他的坏，扬就是他的好处。但是政治就像河流一样，他有的时候撞到石头会转弯，有的时候下大雨，他会在这里积水。我们都只是台湾百年政治未来回头看的时候一个小螺丝。那侯友宜把自己看得比台湾还要重要，把自己看得比台湾人对一个儿童生命丧失这样子一个道德案件还要重要，所以他选择在那个时间点去做我看起来很亲民，去做我对治安震怒，我对其他的事情还很关心，要避免大家去讨论我们的系统有问题，我们这一次新北市政府处理的过程可能有问题。也因为他要逃避这些责任，所以他一直不敢面对新北市政府或许有问题这件事情，而讨论到今天，他已经几乎是被百姓定罪，就是你的问题。他本来可能不是他的问题耶，他本来可能是系统性的问题，是电话联络，是横向沟通，是找不到人，是可能其他的勤务排挤了卫生局，当时派人去那边接电话，他是有权利去改善这件事情的人。他应该震怒的对象是当时的错误，而不是对 CDC 指指点点。他做错了，他到现在还没有认错，他到现在还不觉得那个是他的责任，他只有嘴巴说那是他的责任而已。他到今天恩恩爸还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们还要帮他破案，还要帮他解答，我们还要在迷雾中告诉他未来的路要怎么走。而这迷雾是谁造成的？不就是新北市政府吗？我们都只是百年后回头一看的一颗小螺丝而已，从来都不需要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一贯的，包含国民党，包含台中，这一阵子也有治安的问题。记者去督麦，卢市长，大家对台中的治安表现好像不是很满意。他抱着一只狗，说幸福城市，谢谢，就走了。不想讨论，不敢面对问题，好傲慢哦，一贯的手法。所以今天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我们都知道政治如战场，林楚英发了一个公文，你新北市要打他，我支持，因为他们都是战士，他们知道他们在干什么，谁对谁错大家讲清楚，有人得分有人失分，有人受伤有人得意。但恩恩爸不是政治人物嘛，你不应该把武器对向百姓嘛，你不应该利用新北市政府的体制，利用演戏，利用隐瞒的手法来对付他嘛。他到今天还不能理解，他到现在都还没有解释清楚，这才是我们愤怒的原因啊。大家上战场，我被罢免，你们要弄我，那大家出来讲道理嘛，哪有那种去弄老百姓的，你到底在想什么啊？给你当一个首长就长这个样子了，你还在想总统？人家是手无寸铁，他手上没有任何工具。曾经在这个节目有国民党的现任议员跟他建议说，不然你去告，讲那个都不是百姓听得懂的话嘛，怎么告？我要告的对象证据都在他身上啊，他不给我，我怎么告？啊，你告下去，你功课上班还要不要上？我告了小孩子会回来吗？我从头到尾只要一件事情，就是改善这一次的错误，未来不要再有更多的那不就这样子而已。他从头到尾都在讲这句，他今天都还在讲这一句，是谁造成的这么困难？你就有时间去那边骂实名凶嫌，就有时间去那边跳毛巾操，你就没时间回去问卫生局跟消防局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到现在我们也没有听说谁下台啊，我们也没有听说谁负责任啊，我们只听到很多人又被新北市政府告了啊，今天可能又要告立委，一开始的时候告什么消防局的基层，后来说要告这个吹哨者，他要告的意思就是我没有错嘛，他现在在荧幕上就是铁汉的那部分，你白把不对啦啊，这样子要怎么吞？我们人之所以存在政治系统，就是要改善管理政府治理的问题嘛。我们之所以选择民主，就是知道没有一种政治治理方式是100分的，人都无完人了嘛。所以我们每一次的选举轮替，就是希望有一个人用他的观点，用他的经验，用他的政治哲学来改善这个系统。
结果你是逃避问题，甚至制造系统的混乱。你看他扭腰摆臀那个样子，看到没？看到没？不好看。6月21号，录音档公布这一天下午。所以最后，我要跟大家讲，今天台南是不是很多人在看僵尸展？有人喜欢，有人讨厌，那是一回事。让城市的民众去围观一个景点，高雄办的灯会，让大家去围观一个景点，看完是好是坏，民众都会判断。你新北市现在让全台湾人再看一句男尸，再看一句同尸。你新北市长怎么干的？所以未来跟选举也没有关系，跟政治路都没有关系。你给人家的印象到底是什么？你要新北市民带领往哪一个方向？这件事情在4月14、4月16解决的话，这两个月的时间，全台湾没人会跟你讨论这件事。为什么不解决？为什么到今天还不解决？选你有什么用？选你来干嘛的？侯友宜尽早认错，公布真相，配合中央，然后让恩恩爸获得理解。全台湾你只需要处理一个人，就是让恩恩爸理解你们当时到底做错了什么。你根本不需要来跟我们解释，也不需要在那边放什么新闻稿、开记者会、跳啦啦啦啦操，都不需要。你只需要获得一个人的理解。然而你两个月有一个大政府、一大堆公务员，你做不到。当什么市长？最重要的就是他以为他那个真相可以瞒得非常好，但是录音档出来之后，他还恐吓我们大家不可以哈播出，他还把那个他自认为的爆料吹哨者呢，还叫他有一个人，他还叫他去地检署去自首，还发表声明说他是卓冠廷的同学，但是这个人我也不认识。那我们是拥有11个录音档的，我们在节目里面《镜周刊》哈完全播出之后呢，我们也播出了，我非常佩服《镜周刊》可以哈。很快的时间之内呢，把它听出一文。我们在节目当中呢，播出也是需要高度的勇气的。后来全台湾的媒体没有一家不播出，但是你侯友宜居然对这件事情也不敢提告了。最后他假装这个事情没发生，录音档的事情他一句话都没有办法说，他也抓不到爆料者哈吹哨人，他也没有说播了录音档的所有媒体要告到法院，到现在不敢告也哈。波伟，我们其实看民主体制，这是真的有解决方式的。我举一个很简单而且全国都知道的例子，民进党怎么处理疫苗的问题？说明会啊，增加质询啊，陈时中、苏贞昌站在立法院给你问啊，专案报告啊，把那个防疫基金不知道怎么用，特别预算专案报告啊。台中说、我们对政南宫有疑问，国民党团封杀。我们说对新北市议会有疑问，我们封杀。啊，这样子要怎么用民主？啊，你都根本都不爱听人民讲话，你要哪民主？啊，今天这件事情很难吗？坦白讲，今天他们还不是负责救治我只是要你们通联记录跟对话内容的老实版本，就处理过程真实交代就好了。他到今天都还没有让真相揭露。对，连那个血氧值这件事情，救护员明明就说是血氧值是80，他们非说这是家属提供的，然后还说是救护员跟恩恩妈妈询问血氧值得知80多，因为他前面已经讲到这些都量不到了嘛，他给恩恩爸爸的救护记录表全部都量不到，等到人家这个录音档出来一个救护员血氧值80的时候，他又说这个救护车没有量到，然后呢是这个口头告知，然后呢恩恩爸爸说他们家没有血氧机，就算是口头告知，你的救护记录表也应该登记上去啊，对不对？所以最大的问题就是他根本不民主他其实没有民主概念，我觉得他简直就是集权独裁傲慢作假欺骗。他在保护的不是当事人，他在保护的也不是基层，他在保护的不是台湾的体制，他在保护的只有他自己。他自己哈，美猪，我靠！那个时候民进党真的全台湾被打得乱七八糟，进到立法院来我们就专案报告不然怎么办啊？讲一讲，大家去投票公投说明会听一听，投票啊。对啊，我们不知道到现在不知道你不能给我们一个版本，然后我们大家讨论，大家谁对谁不对？到现在不能开一个记者会吗？ 不能做一个说明会吗？我。到底在搞什么？所以常年经营，我必须要，这也是给我们政治人物一个警惕。你如果只会擦脂抹粉，你总有一天会从这个脸上看到岁月的痕迹。你不可能一辈子都靠化妆的方式来经营你的政治生涯。我要请教博伟，这件事情疫情指挥中心无端被这个卷入陈时中哈，这个罗一军哈，疫情指挥中心啊，中央变成了侯友宜的哈挡箭牌，变成了他的人肉盾牌，然后。
中央就被吃闷棍吗？这个时候中央应该出来把我们所有的资料都公布啊，要不然这个案子要石沉大海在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之下吗？这不像话吧。我不认为不像话呢，不好意思，但是我觉得刚刚恩爸的要求还是到现在为止都很理性啊，他到现在已经看过太多版本的时序，他到现在还不能相信新北市政府提供的内容。那如果 CDC 这也是业务需求，这没有任何政治考量或者是攻防的焦点重点，你出来去做批评，甚至是刚刚有建议到可能监察院来弹劾，在现在这个时间点反而会让人家有很多的联想哦，原来你在做怎么样的攻防。但是我反而认为 CDC 现在就是要给他厘清正确的时序，一面对面的处理 NNBA 的需求，这也是新北市政府一开始应该做的态度。换个方式讲，新北市政府一开始就这样子跟 NNBA 讲说，你看我们的时序是这样，那如果有不足的，你有什么建议，那我们来改善，哪会到两个月后的今天还在讨论这件事。那我问你啊，那现在礼拜六了哈，礼拜六耶，是侯友宜说是林楚英公布的资讯是混淆视听，是张冠李戴胡说八道。那今天是礼拜一啊，那今天刚好陈时中没有举行这个疫情指挥中心的记者会，关于这个疫情的发展，可是我们也没看到卫福部疫情指挥中心或者是相关的人士出来面对立法委员被这个侯友宜如此污蔑羞辱的事情有进一步的说明啊。我认为 CDC 再出来是加强语气啦，事实上他给林楚英的东西就已经是他们的资料了嘛，事实上就是嘛，他们从北区管制中心疫调中心拿到的东西，或是新北市政府给我们的 给到中央的时序，事实上就已经是他回复给林楚英的内容了。那只是说他出来在加重语气说没有错，这份是我出的，时间是怎么样，我收到的时间是怎么样。那我们为什么还在讨论？原因是我们怀疑新北市给中央的不是正确的嘛。所以我认为既然到现在这么多版本 NNBA 还没有办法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那 CDC 应该出来做的事情是面对 NNBA， 不是面对新北市政府就好。我知道了，他被新北市政府讲成是混淆视听胡说八道，可以不必那个事实上 CDC 这两年我们的 CDC 每天都被这个不是被柯文哲欺负就是被侯友宜欺负。伯威要最后补充来讲帮派共犯被解释成照顾下属，这个与社会认知不同，这个就是共犯了。我讲难听一点，所以他就是个帮派领导的模式。对，你还记不记得他的得票模式是什么？我假装不谈政治，走中间，绑架深蓝阵营，美猪不谈，何事不谈，那个都在你家了，你还不谈？然后去讲岁月静好啊，要听民主的声音，做政治人物没有一点立场，没有一点坚持。这一次选民看的是你的执行能力，你不止中间的会跑票，连蓝营过去看不起你的也会跑出来。